电费惊人，一期帝国专家2年电费。之前那个家它是中央空调，就很费电。有一次最高的电费有到1个月16000，16000是我们家2年的电费耶。真的假的？2年也太夸张。大家要记得这个口诀，就是就可以省6%的电费。哦，大家好，我是雅芳，欢迎收看《乐活 So Much》，乐活 So Easy。如果说呢，我们家里面的这个电费，然后觉得说哇塞贵松松的，那我们怎么样乐活呢？那说到这个电费，其实观众朋友您知道吗？我们台湾的住宅电价全球是第4，那么工业的电价是全球第6低。那么但是呢，为什么还有人就觉得说哇，台湾的电费很贵呢？哎呀，那其实你不知道，家里真的养了很多的吃电怪兽。今天我们就要请我们的专家还有好朋友，赶快来帮忙，把他们赶走。好，马上我们要先欢迎的是省电达人张永明老师，欢迎张老师。主持人好。那另外这一位吃电怪兽的主人，好，我们欢迎是朱雷安，欢迎雷安。吃电怪兽主人，但我其实从来没有想过，我以为我是用电达人。哦，真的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你家里面，你现在回想哦，家里面电费最高的一期是多少？之前那个家它是用那种大楼式的那种。这叫什么？中央空调。中央空调就很费电。有一次最高的电费有到1个月16000。哦，我自己都吓到，然后我们就很少开冷气。可是就算我买了什么电风扇啊、水冷气啊，什么倒冰块进去吹哦，都没有什么效果。后来真的只能搬家。赶快来请张老师，赶快帮你揪出这个问题来啊！这个，不然它怎么那么可怕？刚才听到16000是我们家2年的电费耶。真的假的？2年也太夸张了。2年呢，真的。好，所以我们要节电之前要先弄清楚到底电费怎么算。对，很多人其实都不知道怎么算。我们做了一个很方便的这个手板哈。首先大家要先有一个观念啊，就是每累积到1000瓦叫做1度电。然后大家都说，那这是什么概念？对啊。所以如果你买电器，有时候你去看贴在电器上面，一定都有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东西。这个叫做每个小时的耗电量。所以当这些瓦数加起来超过1000的时候，它就叫做1度电。所以我们以这个1500瓦的电器为例，使用1个小时，是不是就是1.5度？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假设1度是4块钱的话，平均是4块钱的话，那就是用1个小时是6块哦，新台币。哦，1小时就是6块。就6块。对。那如果它是24小时都没有关，那就是1天是144块。一期对，一期是不是2个月？2个月是不是60天？然后我们再乘以60之后，你看光是这个电器，它每一期吃你多少钱？8640块，有没有吓人？哦，有。这个叫做非下月的电价。对，非下月哦。那下月电价就是在6月到10月这几个月，我们会进入所谓的下月电价的计算时间。那大概平均涨幅都是这个每个集聚都有20%。所以老师，我们下一章告诉我们，就是说呢，集聚是什么？那集聚的价差我们又应该怎么来看？这就我们刚刚讲夏天跟一般的时候的用电价格不一样了。它是用集聚的，有没有？这边有写120度以内，非下月跟下月这个钱是一样的。对。所以我们国家就是鼓励，就是你用电越少，我就不要给你下月涨价，你就不会再跳下一阶就对了。然后我们再看下一阶哈，121度到300度，它就稍微有一点点差距了，有没有？下月跟非下月是。然后这个集聚就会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。假设我的这一期的用电度数是500度的话，那我的电价应该多少？我跟你讲哦，500度不是直接用，你看500度是不是在331到500的这个集聚？对。假设我们是下月的话，不是用500度就直接乘以3.52，啊，不是哦，不是500度直接乘以3.52，是你缴的电费，不是。好难啊！那数学都没有考及格，数学都没考及格，不行。好，意思是说500度里面其中的120度用1.63元算，121到330度的这190度要用2.38算，331到500度的这个170度要用3.52元算。第一个老师就是说，第一个它是有集聚的差别，还有分我们讲淡旺季嘛，对不对？你的电价，再来就是说我们常讲说你活跃久领的多，那你用的多，那你就缴的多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就一一的来揪出吃电怪兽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先来看的是
这个叫做2权等级的，到底是什么呢？永不断电的冰箱。但我觉得很奇怪，冰箱就是不要断电啊，没办法啊，对啊，它真的是不能断电啊，老师。但是讲到冰箱，我我觉得这个我又会被骂了。因为我们家总共有3台冰箱，可是重点来了，就是我们基本上从来没有在家开火吃饭，所以我们冰箱里面呢就是一些果冻啊，白熊的甜甜圈啊，对，然后就买来以后呢，他就把它当像收藏，像娃娃一样，就放在冰箱里，然后不吃，就大概放在那边放2年。然后我说你是不是这还不丢掉？再不丢掉不行了。然后他说不，他是这样打开，他就说我就是每天打开冰箱，我看到它我就很开心。我觉得它就是变成一种是疗愈了，对不对？就是疗愈。然后还有连那个冰淇淋哦，就是买那种很可爱的什么批注卡纳赫拉那种造型蛋糕，然后就放在那种冰淇淋蛋糕放在冷冻库里面，然后也是放个半年1年这样，然后也是打开来看，哇，好可爱，我好开心哦，这样。哇。那而且还用到3个冰箱，哎，真的是很夸张，难怪你们家的电费这么贵。老师，赶快帮我们破解一下该怎么办呢？第一个，刚才我们不是有讲用电有一个瓦数的一个单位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瓦数呢，它有高跟低嘛，会发热的，有压缩机的，有马达的，这种都是可能的瓦数非常的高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刚才算电费是不是要乘以时间？对，有没有每个小时？所以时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单位嘛。对。例如吹风机可能是1400瓦。对不对？但是你用的时间可能很短，所以呢，它不可怕。冰箱为什么可怕？是因为不能断电，对，它要乘以24，然后再乘以你家3台的。哇，乘3，然后里面还没东西。老师，那这怎么解决呢？对，首先你要把家里的冰箱清理一下、整理一下，只要你半年没有用到的东西，就拿出来了。不能够放太多，因为你放太多会让它的压缩机不断的启动，对，钱就这样子被浪费掉了。所以这个所谓的这个，首先第一件事先去整理。好，第二个呢就是冰箱它是用机壳外面的机壳来散热的。所以呢最好跟旁边的柜子还有后面的墙壁有拉开一段距离。要多？我的建议大概尽量就是5到10公分。第二个就是那个冰箱上面的顶啊，不要把它当成你可以放东西置物的，对，偷偷把它拿掉。不行吗？不是有什么关系？我整个饭好放满呢。煮饭的时候是不是除了内锅有水之外，外锅也要加水？对。如果我们让外锅里面的水一开始就是热的水，那它是不是就省了一段加热的这个时间？那这样可以省多少钱啊？连那个24小时插头不拔的那个一起算下去，你看每1年其实大概就是1000多块耶。哇！那放轻的东西可以吗？没有，都不要，甚至连防尘的那一个什么都不要，盖子都不要盖，都不要，连防尘都不行哦。对，要帮助它散热。你有这个概念之后，你就不敢放任何东西，要让它散热。这个真的，我相信大家应该都中招了。对，真的。对啊。好，还有一个。再来就是我们刚才有讲到，好，不要把它当成置物柜。所以冷藏有分冷藏跟冷冻库，对不对？对。冷藏室呢的原则就是不要超过7分满，越少越好。它的压缩机比较不会频繁的启动。好，这是很重要的哈。好，再来是冷冻库。冷冻库呢，我们的逻辑跟冷藏是相反的，完全相反，是冰好冰满才是最省电的状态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一个大冰块，一个小冰块容易融化，还是一个大冰块容易融化？当然是一个小冰块比较容易融化，所以压缩机就要一直去启动。原来是这样，所以反而是要冰好冰满。对，就冷冻的话要冰很多，冷藏要冰很少，不要搞错。冷冻就变成一个大冰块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先把这家里面不断电的冰箱怎么样聪明使用赶走。我们把它形容为叫是2权等级的吃电怪兽。好，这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呢？雷安家里面还有什么第2个也是吃电的怪兽呢？好，我们来看看，是2郎等级的哦，2郎哦，对，2郎是什么呢？好，观众们猜猜是什么？好，答案是这个。大家是不是就中了？温暖全家味的电锅。可是电锅没有一直插电吧？我老公以前他有跟我说过，就是他以前在美国读书的时候，自己小留学生嘛，自己会煮饭，然后他就想说要一直吃到热饭，他就一直插着。
然后他就发现后来那个饭整个就黄掉。哦，对，因为水分越来越少，对，根本不能吃。所以其实后来他也不会这样，就试过那么一次。老师帮我们讲解一下，为什么这个暖全家味的电锅有这么可怕呢？来，这个电锅省甜的这个小撇步是这样。刚才有讲到，电子锅和传统的那种电锅其实都一样，用的之前才去插头。用完之后记得一定要拔，不然它就会自动进入了保温。所以对我们来说，我们聪明要做的方法，第一个就是当然就是用完之后记得要拔插头。对。第二个就是怎么样让它在使用的时候的时间可以减半。哦，怎么做？我们只要让它使用的时间减半就好。有人会说啊，我煮饭就是要这么久的时间啊。对，煮少一点。第一个少一点当然是可以的。第二个就是如果真的很多的话，我们还是有一些聪明的做法的哈，就是。你看，我们煮饭的时候是不是除了内锅有水之外，外锅也要加水？对。所以电锅是先把外锅的水弄到沸腾，弄到蒸汽，它是用蒸汽来去蒸熟那个饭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我们让外锅里面的水一开始就是沸腾的水，就是热的水，那它是不是就省了一段加热的这个时间？第二个就是煮饭，它之所以很久，是因为那个米不太容易熟，硬硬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在煮之前，可以先给它浸泡，把米先泡软，泡久一点。那这个米就比较容易熟，缩短时间。除了缩短时间，还可以变美味。OK， 那太好，老师，那这样可以省多少钱啊？连那个24小时插头不拔的那个一起算下去，你看每一年其实大概就是1000多块耶。哇，对，不要小看这1000多，很多哎，对，非常的多哎。哦 ，OK， 好，不要忽略家里面的保温锅跟电锅也是这个吃电怪兽，而且是我们把它定为是2郎级的。好，我们再应该是再往下走了，这更可怕的来了。还有更可怕的，家里面呢属于吃电怪兽是2虎等级的是什么呢？热饮随时是也是24小时插电的电水瓶吧？热水瓶，你们家有没有？有。应该说以前有哦，我又厉害了，就是啊，因为我就是很爱喝热水，从小就是这样子，然后也很爱，就是早上起床一定要喝一个热水，然后一定要泡个茶，每天都需要用到它，所以以前呢，真的是这个电热水瓶，我是24小时没有。就是永远插着，然后呢，随时大概一天可能要就是回煮个2、3次。后来搬家以后啊，我就装了那种。它是生饮水，但是它生饮水不是只有冷水，它有冷水跟热水的那一种，开饮机，那种叫开饮机，那也是要直接装在里面，那你都是要插电的吧？一直插电吧？要插电吗？不然你按它是怎么样出来的？就是电，而且还会亮灯，有没有？这都是会亮灯，对，有电，的确是有亮灯。好了，我们也不要笑雷安了，因为雷安的问题有可能就是我们的问题。老师，赶快帮我们。电热水瓶小 paper， 好，首先你看我们刚才说电热水瓶是24小时，或者开饮机24小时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人就觉得说，那这样子我们睡觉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把它断掉，就可以省一点电？对，是，但是它还是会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啊，所以就是关了之后，它是不是温度就会降下来？你再开的时候，它又要加热，又要花很大的电力去把它加热，再加上去到你可以喝，对，所以它的省电效果比较不好，但是仍然我觉得也是一个可以用的方法，善用定时器。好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什么叫夏天记得公休因为超太凶了，没有了。因为夏天喝热水的时候是不是比较少，机会比较少，对，喝不了热水，对，所以呢，那是不是夏天我们可以不要用？再来就是脏污要更新哈，就是你一段时间你会把盖子打开，你就会发现它最下面的那个底加热的那个地方有一些垢、茶垢或是水垢，或者是有镁，对不对？有些水质里面打去洗。那为什么那个垢要洗掉呢？因为它会阻碍那个加热的功率跟效果，它加热的时间就会更长。还有这样子的，我原本只是以为说会对健康不好，那个水会不好。2个功能。好，这是家里面什么2虎等级的哈，就是你不断电的这种什么。应该讲饮水机就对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哦。好，家里面我们现在2龙就暴龙都来了，暴龙等级的是什么呢？好，来看一看。来，这是什么呢？哇，撑过夏天都得靠它的冷气。他刚刚讲过了嘛，16000，那我们就不再赘述了。老师给解方吧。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搬到新的地方嘛，因为这真的太 over 了。现在搬到新的地方有分离式冷气以后，真的就觉得来到那种像天堂一样的感觉。因为之前那个是不管是贵，然后又不冷，可是现在是可能刚加了冷媒吧，就是超冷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因为我们是有2层楼，在楼下客厅我就开客厅的，对，然后上楼了就关掉了，然后房间需要睡觉了，然后才开房间的，像这样子的感觉。
应该这样子是 OK 的。你有发现有电费也有省一点，但是老师很多人都会怕说24小时那种分离式开着很浪费电，开开关关，到底开开关关还是就是让它24小时，即使我们出门也不要关了。这个不一定，要看你停多久的时间哦。好，而且是变频的跟传统的老师定频的处理方法不一样。杀死这个暴龙吧！第一个什么叫做定时开启？哦，就是定温啦哈，就是这个温度你要去怎么设定？好，大家要记得这个口诀，好，就是直接设定在26到28度加电扇。哦，还要加电扇。对，否则28的时候还是觉得有点热哈。那26到28加电扇。对，这个是体感温度最好的加电扇，因为你只要提高1度就可以省6%的电费。6%，差很多是很多。还有就是那个温度只要高1度，对，高1度就可以了。再来就是不要那个短时间内开关。刚才有讲，其实每一个电器哈，不止冷气，每一个电器在开启的时候，瞬间的那个电流都非常的大，都是它最耗电的时候。如果你是新式的变频的话，我们会建议就是如果你不用的这个时间大概1小时左右以上，你再关，1小时之内。离开房间没有的话，还是不要关的好，不然它一直开关关，那个启动很耗电，对不对？定频的传统定频的也是一样，好，但是传统定频呢，我就会觉得，如果你10分钟以上不用，你就关了。很难想象还没有什么吃电怪兽这么可怕了，游泳池吧。好，来，天哪，怎么会是这个呢？它其实不耗电，它使用状况之下大概才17瓦而已。好，那比较怪异的是，它不使用的情况之下也很接近17瓦。它为什么关掉也要17瓦？对，这是它里面内部的。那还好我没关嘛。内部的这个。